不要喝饮料啊？好，我要用那个大的杯子。为什么你可以用大的杯子？那个大的杯子我也要用啊！我比较聪明，当然是我用大的杯子啊！为什么？我也很聪明啊，我也要用大的杯子。我要用大的，为什么？好了，不要吵了，你们两个。其实这2个杯子两胎哦。真的吗？可是这个看起来比较大哎。你看这个杯口看起来比较胎，可是它比较矮啊。另外这个杯子杯口看起来比较小，比较细，但是它比较高，所以它们2个能够装的其实差不多两胎啦。真的吗？我不相信。没关系，彤彤姐姐来做个实验，看看这2个杯子有两胎吗？有吗？来，我们把它倒进来，再把另外一杯也倒进来，看看它们2个有没有一样多哦。你看，是不是差不多啊？所以这2个杯子两胎。哇，真的耶，是一样多的耶。胎大，胎大。亮亮，你看这2个蛋糕哪一个比较胎呢？巧克力这个比较大。哦，那我要吃这个。我也想要吃大的。 C 小 C 小。彤彤姐姐，你看这个是我折的纸鹤哦。亮亮好厉害，这些纸鹤按 C 哦。两胎一样大，两胎一样大。亮亮，你看这2个蛋糕两胎吗？形状不太一样，可是好像是一样大的。胎 C 两胎，小朋友记住了吗？哈克乌拉拉，下次再见喽！张伟亮。